新北市劳工局113年职训公益列车第一场来到了三重区的国赠活动中心，由职训师生提供免费的剪发、餐饮等服务，把所学到的技能回馈给乡亲。现场也安排咨询的摊位，让市民更加了解。大小朋友挤满国赠活动中心，原来这里正在举办113年职训公益列车，除了让市民朋友了解职业训练资源的成果，也让师生回馈社会。劳工局每一年职训中心办理大概有200多班的职业训练，包括在职或是职前，那有超过5000人的一个受训。那我们希望说这些受训学员结训以后都能够顺利的投身到我们的就业职场。那在结训之前，能够做一个实务的体验，也让能够深入到我们的地方，深入到我们的偏乡，为我们一些弱势族群来做一些服务哦。第一场可以来到三重举办，无论是区长还是里长都相当的开心，因此也号召许多里民一起来共襄盛举，甚至还有幸运儿把好礼带回家。就业列车一个职训主要是让我们职前训练跟在职训练的一个有需要的民众来取得一个相关的一个专长那也希望说大家以后在就业市场可以得到很好的成就之下，也可以来回馈地方就刚刚局长所提到的，让它成为善的循环。我们很幸运我们在首场抢在我们过节里举办。那你看今天现场那么多人，我真的超感动的。然后也谢谢说劳工局举办这样这么有意义的活动，然后希望说我们大家在今天的整个活动大家都很开心。今年职训公益列车将陆续深入新北市各里，把能量和爱心传送到更多的角落。另外，对职训课程有兴趣的民众，也能透过新北劳动云来了解。记者高新峰、林景瑜三重采访报道。